对方球迷比手势挑衅，中国女篮彻底怒了，仅用三分钟教他们低调做人。大家好，这里是小豆解说。金回，而此时看台上拉脱维亚队的球迷更是公然的比手势挑衅，这可真是太过分了。中国队连续丢篮板球，而在这一球，拉脱维亚队更是造成了中国队的犯规，拉脱维亚队两个罚球，两罚全进，此时中国队仅领先一分。中国队球权，邵婷将球给到韩旭，韩旭转身勾手成功再进一球，拉脱维亚队投篮未进，韩旭拿到篮板球，杨孙梦然两个罚球，可惜两罚都没有进。中国队疏于防守，拉脱维亚队再进一球，此时比赛仅剩10秒，拉脱维亚队投篮未进，杨利伟抢到这个非常关键。